欢迎来到政治，我是启耀。马哈迪的大儿子米詹今天就表示呢，出生在政治名家并不是他想要的。OK， 他呢一心只是想要好好的当一个商人啊，造福社会，造福所有的员工。坦白讲呢，我这个市井小民听起来呢，是像有一阵风啊，然后又很凉爽的这一个感觉。如果我是这个前首相的儿子，而且这个前首相还是做了二十几年，我要不好好的做生意应该都很难。或者倒过来讲，我的生意要不好好都会很难啊！不懂大家有没有听得清楚那个差别啦？这里也不是要故意去讽刺米詹 ，OK？ 米詹讲出这番话其实也是好意啦 ，OK？ 至少他愿意配合反贪会的调查啊，反贪会要他申报家产，他愿意。然后呢，反贪会也给了他30天多出来的这个期间嘛，所以他愿意去做这样事情 ，OK 的，没问题啊。至少不像他的老爸。啊，感觉呢要你申报家产好像要了你的命这样啊，就开始每一天都咒骂，每一天讲说政治迫害，他没有这样子 OK 的。只是为什么我还是觉得听起来有一点点的那么不舒服，是因为呢虽然出生在政治世家啊，名家并不是你选择的，但是你做生意，你要借什么合约，你做生意的方法是你可以选择的，对不对？当中就涉及到一个非常著名的案子，大家一定听过的，就是在1997年到1998年金融风暴的时候，那时候这位大儿子米詹的其中一间公司啊，一个船务公司呢，就负债累累，濒临倒闭。在那一个时候呢，发生了什么啊？这个 Petronas 公司通过这个 MISC 啊，马来西亚的这个船务公司呢，就收购了啊这个米詹的这个船务公司，拯救了这间公司。但是取而代之的就是呢，马来西亚的这个 Petronas 从此负债17亿的这个债务。为什么要购入这个债务累累的公司呢？啊，里面有什么潜质？然后购了这一个公司过后呢，对我们国家有什么好处呢？完全不提。但是当时候的这一个首相是谁？时任首相马哈迪。OK， 你说你不想出生在这样子的一个这个名门世家啊，这个政治世家，这不是你选的。OK， 但是在那一个时候。其实你决定说呢，把这个东西出售给这个 Petronas 的这一个关系，你很难不让人觉得这是裙带关系啊。如果其实当中你跟政府是没有任何的这一个牵连的话，那为什么 Petronas 要砸钱来买你的这一个公司，还要让他自己负债累累呢？单凭这一点，你就可以听得出为什么我会认为又有一阵风，又是感觉很凉爽了。假设你真的是好好的做生意啊，你应该做的就是呢，当马哈迪做首相的时候，完全哈、跟政府就是没有任何的这些私底下或者是这种私底下竞标的这种关系嘛。有什么你要去拿到工程可以公开竞标，那就 OK 的啊。其实其中的案例包括马哈迪的其他两个儿子也是这样子的啊。比方讲呢啊，这个莫扎尼另一个商人，可能也是另一个要好好做生意的商人呢啊，在当时候他在这个肯查呢这边是做这个大股东嘛啊，肯查呢也是获得了 Petronas 发放的一个特许执照，这一张执照呢。全马只有七间公司有啊，它是其中一间。那当中有没有所谓的关系，没有人解释。然后呢，更不要讲说穆克利啊，穆克利就不是单单要做一个好商人呢、他也是有从政。那你知道穆克利啊，他在里面做这个有股东的啊，这个 Opcom 公司呢，在马哈迪上任的时候呢，就获得了2亿的这个合约 ，OK，Telecom 颁给他的。当中为什么颁给他呢？没有讲，只是一上台刚巧不巧啊，就是直接颁给他。所以。这三个儿子讲说要好好做生意，你能信几分呢？啊，当然是要好好做生意，但是呢，你的好好跟我们市井小民的好好是完全不同的两种世界。那你不管是在澄清再多，除非你能证明到啊，你承报了你的这个资产，然后一切的这一个资产都是合法获得的，然后海外的什么资产都申报，我们都知道你的家产是怎样。那 OK， 你洗清你一切的这一个这个嫌疑啊，一切的怀疑。但是在那之前呢，讲的很多的话，再参照回你之前做过的事情呢，不好意思，我感觉都是非常的讽刺啊。OK， 如果你赞同我说的，不妨写一个333，让我知道你的想法。假设你不赞同啊，你觉得米詹其实这样子做呢啊，就是一个好商人，那不妨你写一个111，不同的看法没有意见。OK， 那这期跟大家聊呗，我们下期见，拜拜。